还记得震惊世界的幽灵火车事件吗？1934，俄国一列载有104名乘客的火车，在经过一个隧道时凭空消失。经过多方调查，但始终没有任何线索。但在随后的1981年、1986年，这列消失的火车又在莫斯科地区反复出现过，甚至很多人亲眼目睹了它出现又消失的诡异场景。从此以后，俄罗斯铁路上的人都称这辆神秘的火车为 U。而在韩国，同样发生了这种诡异的事情。在一个荒废的火车站，接连发现了6具女性尸骨，而参与调查案件的检察官瑞景也被神秘人开枪击杀。但随着警方的不断调查，诡异的事情频频发生。首先是第5具尸体明明已经被解剖，但一个和死者一模一样的女孩却真实的出现在警局里，而且两人不光指纹一样，甚至脖子上的伤疤都如出一辙。而这种事情警方也是头回遇见，最后以2人是双胞胎定性了这一事件。再有就是刚刚出现的第6具尸体，在装有尸体的行李箱中，警方发现了一张传单，而传单上成功提取了3枚指纹，且指纹的主人还是警局的熟客，一个曾经贩卖药品的小贩。可当道员抓到小贩才知道，他的食指在2个月前被仇家切掉，而传单上留下的正是小贩的食指指纹。还有队友也确定了案发当晚小贩的不在场证明。种种诡异的事情让道员一度崩溃，他一把夺过传单，又独自来到传单上的地址，这才发现这里早在5年前已经人去楼空。他随即找到这家公司的老板，老板刚想否认传单不是他们的东西，但上面一张照片引起了他的注意。那个人确实是他们教会的牧师，但早在3年前就已经癌症去世。听完这个消息的道员突然一阵耳鸣，脑中又出现了火车的画面，他又独自来到火车站，回想起最近种种诡异的事情，再加上心爱之人瑞景的离世，他产生了轻生的念头。他坐到瑞景当时中枪的地方，举起手枪对准了自己。这时原本寂静的火车站突然响起一阵铃声，原本空无一物的铁轨上凭空出现了一辆火车，而道员看到已经死去的瑞景赫然正坐在火车上。反应过来的他拼命地追赶火车，但他不知道的是，火车上一个和他同名同姓甚至长相一模一样的人正在被警方追捕。